咱们现在还剩下多少人？刚才去了多少人，班长？刚才去了2部车。咱们这个站里的队员就只有按车来算，我们一般一部车是6个人，一部车6个人，然后手班车加指挥员差不多是7个人，然后一般就是在6到7个人，然后2部车差不多在12、3个左右。有单副是吧？单副。你二郎腿翘的挺自在啊！哎呦，真是有损我们的形象。罚站，俯卧撑，俯卧撑。什么？你别这样，别这样。咱的篮球还没打完呢。是，还差1分呢。我本来这样记录都还没判，还没个胜负呢，现在记录那最后1分，等了好久就差最后1分了。我们是4比3吧？4比3，我们领先1分，你们领先1分，4比3，领先1分，咱就差一决胜球。我们还有个决胜球啊！而且最后那球还咱都抢来了啊！咱们主前嘛。对，我都瞄好汉哥的位置了，都。有的汉哥开始跑了，已经。对，应该是跑位了，差一点。哎呀，以后不打篮球了，会带来火情，不吉利。咱以后干个什么事儿，只要是就再也不干了。速降咱也不练了，以后。说实话，昨天晚上睡觉那一刻，我睡着睡着，我甚至有一点期待警铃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有一点期待出警，就想出一次任务。不是，昨天我是最后睡着的，是吧？那个时候我想，你们现在不响铃了，现在响铃我最快呀，就等着。今天还有吗？但是后来我一想，晚上可能也没什么人动火，所以他可能发生这个事故的情况就比较少。晚上才危险呀，因为没人看嘛，没人看着。对呀，晚上大家都在睡觉，一般大的火都是晚上。哦，大的火都烧起来，都已经烧起来你就不知道，白天大家都在活动嘛，有时候一眼就看到了，瞄啊，看到了及时就灭了。